受到强阵风的来袭，新竹人行道的路树直接被连根拔起，结果不偏不倚砸中一名振兴孕妇，造成她左手、左脚和嘴唇擦挫伤。救护人员获报到场后，立刻将她送上救护车。所幸经诊断后，孕妇只有皮外伤，而肚子里的宝宝安然无恙。事发在19号下午，一名怀孕30周的孕妇行经慈云路时，遭到倒塌的路树压伤。可以看到路树旁原本有设置木架防风，但还是没有用，一整排树至少有3棵被吹倒，支架也跟着倒在地上。来看看稍早的画面。警方获报后，立刻在人行道旁拉起封锁线，避免有民众靠近被砸伤。而根据新竹气象站指出，新竹19号最大阵风达到8级，已经发布强风特报，而风的威力已经达到轻台，民众外出得要多加留意。